干！我手痒。麻吉闹钟2.0。妹妹，怎么那么早起啊？不想睡觉吗？再睡一下，给我睡一下。你，哇！我真的是跟你说，这个还不是最夸张的。有一次我真的睡太晚，我的手表直接被摔断了。你看，干！我手表。我现在就不理他，然后现在一直在玩我的吉他带，我真的把它推下来。不可以！你要威胁我是不是？啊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，下。你的午餐吗？好了，我帮你准备一下好不好？先开一点，你罐罐，这是 Zealandia 的狂野天厨，你看这么多。里面呢有10种口味，看它这上面的标志其实就很清楚，是一点罐头，就是鱼的。我想要给大家吃的是袋鼠肉的罐罐。好，等我一下，好吗？又在蹭，等我一下。不行不行，再来。它的罐罐是会让它有一个空间的，里面啊不会有太多的胶的感觉。过去一点，过去一点，好。安静，那个。天然无谷、无抗生素且无生长激素的 Zealandia 狂野天厨主食罐，采用纽西兰当地所饲养的原汁动物鲜肉，成分较为单纯，容易过敏的毛小孩也可以安心食用。那为了增进皮肤毛发健康，所以这10种口味都添加了洋绿草味和帝王鲑鱼鱼油，比举有助于关节保养、迟缓骨骼退化的乙醇被萃取物。听完是不是有点心动了呢？在疫情期间，麻吉不需要出外打猎，也可以在家享受狂野的异国飨宴。现在购入满1200元，输入 YUMING1200 折扣码就可以享用免运优惠哦。那还不赶快订起来！麻吉肚子好大啊，那肚子超大的。尿尿很多哎，麻吉。咦？麻吉。